各位领导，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我们东北固收新推出的线上课程《十二天玩转债券市场》。本期呢是我们十二天课程当中的收官之作，金融监管思路梳理以及机构资产配置选择这篇课程。然后呢，这个呢是承接着我们之前所为大家提供的这个监管的这个思路当中进行的一个汇总。好，我们前期的课程当中呢，专门为大家讲过这个资管新规对于这个金融的一个机构的一个相关影响，而这一篇的报告呢，主要是对于这个从2017年开上半年开始，这个监管强化之后呢，推出的相关的一些监管政策的一个梳理，并且呢，对后期呢机构资产配置啊，它的一个选择的一个变法行为，以及这个后期的监管思路，进行了一个汇总。我们呢将会重点呢关注三个方面，一个是2017年以来监管政策的前世今生，也就是对它一个相关政策的梳理，同时呢，以及对于这个2018年呢，上半年公布的这个相关的这个监管的政策，与前期2017年这个政策的一个变动的一个再讨论，特别是像这个资管新规了，然后还有这个流动性新规啊等等这些方面。同时呢，新监管的框架和这个，对于这个机构影响的这个格局等等，这个也是我们重要的一个分析的一个因素，也是我们这篇报告的一个核心点。这篇报告呢，也是我们中期策略会，以及啊前期我们所撰写的相关那个债券市场的一个核心观点的一个浓缩，也请大家呢有机会的话去关注我们的这个公众号，查阅相关的一些报告，里面呢有更为详尽的内容的一个解读。首先呢，我们先关注2017年以来的监管的一个前世今生。2017年至今呢，监管的浪潮呢有三个节点，一个是2017年3月到4月的3340的专项治理活动，这个呢可以说是开启了这个监管猛如虎的一个开端。第二呢，就是2017年底至2018年初，以资管新规为代表的，一系列的监管政策的密集发布。第三个呢，就是2018年6月之后呢，发布了中国人民银行办公厅关于支付机构客户备付金全部集中交存有关事宜的通知，以及理财新规推迟发送这个，被推迟发行的这个相关阶段。整体来说呢，可以分为这三个阶段。它其实是一个强化，然后到达高峰，然后逐渐的趋于缓和的这么一个过程。具体来讲的话呢，2017年初的时候呢，监管力度不断强化，于2017年资管新规征求意见出台的时候呢，监管作用达到一个高峰。相较于2017年上半年这个监管的风暴呢，2018年上半年呢依旧维持一个严监管的格局，但是监管的力度呢明显有所减少且缓解。而4月呢，资管新规正式稿以及流动性新规的正式稿的出台呢，显示监管呢有边际走弱的趋势。因此，我们认为呢，整体上监管的作用呢，应当定义为紧中有松，就现在的情况。然后呢，我们并且把这些阶段呢发布的这个监管文件呢进行一个明显的汇总。我们发现呢，2017年的这个上半年陆续出台的这个银监会啊，还有银行三会啊、外管局啊等等这个报告呢非常之多。然后在2018年的这个银保监会合并完之后呢，后期的这个监管的策略重点是以构建框架，包括大额风险暴露啊、流动性新规的管理办法呀等等这一系列为主。所以说呢，目前来看的话呢，监管呢这个对于这个监管的这个框架的这种构造呢越来越强，但对于这个市场的影响呢，由于受到这个现在经济走弱的一个态势，无论是从这个二季度货币政策执行报告的一些观点和说法呢，都显示出来这个监管有明显转松的一个趋势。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对于监管政策的一个再讨论的分析。我们将对呢2018年上半年以来重点的监管政策呢进行一个全面的梳理，并着重呢分析重点政策征求意见稿与正式稿的异同，判断呢监管的这个边际变化及后期呢对于债市产生的影响。诸多的监管政策呢，可能对债市的边际影响冲击呢，并没有市场想象的那么大，因为它就逐渐的有缓和的趋势。比较典型的有伟大新规，像资管新规的正式稿、流动性管理办法、银监会7号文、302号文和89号文，以及大额风险暴露管理办法等等这几个项目。具体来说呢，资管新规这个再探讨，我们认为呢，这个
协调统一的资管新规呢，并不是突然出现的，其监管思路中的去杠杆、去嵌套降杠、去通道、去嵌套降杠杆、打破刚兑等，也是之前分业监管中不断提到的内容。这是我们对比的这个监管行业的五大问题以及六大解决方案，都体现出来这个资管新规对于这种，其实呢，它是一直严格以来去解决这个金融领域的相关问题这么一个思路。然后呢，我们的重点就是在于这个分析正式稿的一个进化以及相关的点评。这个具体的这个内容，这两页的 PPT 呢，在我们的这个资管新规刚刚出台之时，我们就写了相关的点评，并且在我们的公众号上都有相关的一个披露。其实整体来看的话呢，资管新规的正式稿呢，共有31条。根据央行答记者问呢，从5个方面呢进行了一个更改完善，重点体现在呢非标准化的债券投资的方面，产品净值的管理，消除多层嵌套，统一杠杆水平，以及合理设置过渡期。我们逐天的对表之后呢，可以发现呢，其实征求意见稿，这正式稿相对于征求意见稿呢，在这些个方面呢，都有明显的一个宽松的趋势，这个也是受到经济相对较为下行，并且呢这个。监管的这个作用过于强化，这个所导致的，所以说呢，在这个监管完成了它的这种突击强化的作用，并且呢，逐渐构建起这种框架监管的统一监管的框架之后呢，我们认为它的这种强调非得造成非得强化出重要影响的这种目的呢，已经在逐渐让位于形成一个规律、形成一个规则、形成体系的这样一个目标的建立。具体的这些观点，我们在这里不做过多的赘述，大家可以订阅我们的这个公众号，然后去里面去找寻相关的内容。我们认为呢，资管新规呢，从哪些方面会对债市有影响？短期呢会成为一个有冲击，而长期来看呢，债券市场的规范呢将有利于债券市场更为健康的发展。所以说呢，它是一个短期不利，长期有利。监管冲击退潮后呢，债券收益率呢将回归基本面。利率债相当于性债呢，可能更多的受益于资管新规的影响。从目前的一个情况上来看的话呢，就是刨除掉这个性债现在有一个回复这种情况，如果单纯从这个资管新规颁布完之后，利率债和性债的当时的走势来看的话，我们的判基本印证了我们的判断。那短期的冲击呢，无论是这个资管产品的杠杆下降啊，还是资金池业务影响非标啊。以及银行理财认定刚兑后不缴准备金呢，甚至于未确定的政策影响市场情绪等等，都是短期方面的一个冲击点。而中长期来看的话呢，因为表外非标呢会受到一定的抑制，收益率水平的利率匹配的价值仍在。同时呢，金融抑制背景下呢，对宏观经济的影响呈负面，加剧信用风险，以及非标抑制会加剧部分资质较差的融资水平再融资的风险，融资主体再融资的风险。低评级债券的信用风险呢，将不断加大。这个是我们对于资管新规的一个再探讨的和分析。然后流动性新规的一个探讨呢，我们认为与征求意见稿相比呢，正式稿的重点呢，体现在3个方面的变化。一是呢，部分的监测指标过渡期呢略有后延；第二呢，就是小银行的监控呢将更为灵活；第三呢，就是流动性的匹配率 LMR。优质流动性资产充足率 HQLAAR 的计算的指标呢，指标计算呢有一定程度的修改，部分监测指标过渡期呢都略有后延。我们具体来说的话呢，就是从这5个方面，无论是 LCR 啊、HQLAAR 啊、NSPR 流动性比例和 LMR 这几个方面呢，在过渡期和正式期当中呢都有一个明显的变化。然后可以发现呢，其实在这几个方面来说。这个正式稿应该说仍然还是，在各个方面延续的这个过渡期的同时呢，在某些方面有了一定程度的放松。其重点呢体现在了这个小银行的监控呢将会更为灵活。正式稿中呢，资产规模在2000亿元以上的这个商业银行适用流动性覆盖率、净稳定资金比率、流动性比率和流动性匹配率。资产规模小于2000亿的商业银行呢，适用优质流动性资产充足率、流动性比率和流动性的匹配率；但部分资产规模小于2000亿的中小银行呢，已具备一定的精细化管理能力，且有意愿采取相对复杂的定量指标，
为支持了中小银行提高管理水平，若满足其相关条件呢，可适用流动性覆盖率以及净稳定资金比率监管的要求，不再适用呢优质流动性资产充足率的这个监管要求。这一规定呢，主要是给予了中小银行更进一步的灵活度。具体的像这个 LM2 啊、HQ、LA2 这些指标呢，我们不再做过多的一个阐述和说明。整体来说的话呢，都是显示出这个正式稿当中呢，比征求意见稿呢这种七处修改、三处明显的一个变化呢，要求呢普遍呢是较这个征求意见稿呢呈现了一个宽松的状态。这个表呢也是我们对于流动性新规的征求意见稿在这个方面上的一个对比。因此来说呢，我们认为流动性新规呢影响了中性而偏乐观，强化了央行资金的作用，弱化了短期的资金的情况。我们并且根据了上市银行的 MM2 17年的年报呢进行了一个相关测算，也对此呢进行了一个验证。除了流动性新规之外呢，302号文和89号文也是我们要着重关注的一个重点。302号文和89号文呢，重点是对交易方交易合规的一个要求。我们认为呢，整体来说它的对于债市的冲击呢，并不是很大，主要是由于2017年呢，监管机构的排查较为有利，合规的这种交易的事实呢，有利于债券的一个健康发展。其实它是构建我们的一个框架的一个必要的一个方面。主要呢，对于各金融机构交易的一个杠杆要求呢，我们也立了一个相关的表格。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逐渐来看，一一的有细致的来看。因为呢，我们可以看出来，这种监管指标呢，不仅对逆合规的比例提出了要求，也对正回购提出了标准，既限制机构过度加杠杆的行为呢，也限制了机构过度融出资金的行为。除了此之外呢，这个大额风险暴露管理办法这个正式稿呢，也是一个非常也是我们这个监管需要关注的点。它的正式稿呢，叫这个征求意见稿呢，也存在了三处调整。第一点呢是反映在重新认定了匿名客户，免除了小额风险暴露；第二呢是拉长了过渡期，缓冲了新规对市场的冲击；第三呢是完善了风险附加暴露的一个计算，明显的显示出呢监管的边际转松的一个趋势，与我们前期所关注的这个资管新规啊，还有流动性新规这些稿，这个趋势呢是维持相一致的这个变动的趋势。它的目标呢也是在于希望能够达到两个目的：一是治理同业乱象，回归流动性的本源；第二呢，会造成了一个中小行的这个面临补充一级资产的一个压力。除此之外呢，我们还会对这个尾贷新规呢进行一个判断，重点呢是对于它的一个重点条款。我们发现呢，它的一个第七条、第十条、第十一条、第19条，这些个条款呢，对于这个相关的一些尾贷的一些后期的走势呢，都会产生一定的影响。与这个特别像第19条，与资管以征求意见稿相比呢。用信贷和理财资金直接或间接的承接尾贷贷款是新增的内容，主要是针对了这个管理业务中若上述自营和委托贷款业务无法隔离的行为，可以看出来了，我们这个尾贷新规的重点呢，就是将以前难以剥离的一些难以区分的一些行为呢，更为细致化。具体的这些条款的一些点评和措施的影响呢，也请大家关注我们的这个公众号的内容，或者是关注我们 PPT 的内容也可以。我们不在这里做过多的赘述。最后呢，我们来关注一下这个新的监管框架成型以及对机构影响的一个格局。新的监管框架的一个成型呢，以金委会为代表。17年7月14号和15号呢，全国金融工作会议的召开，提出建立了国务院金融稳定发展委员会，简称金委会。17年11月8日，金委会成立并召开第一次会议，明确了金委会的主要职责。18年3月，两会召开。最新的国务院机构改革方案呢，进一步明晰了中国金融改革的框架，组建了中国银行保险监督管理委员会，也就是银保监会，作为了这个国务院直属的事业单位。第二呢，是将中国银行业监督管理委员会和中国保险委员会拟定为银行业保险业。
重要的法律法规草案以及审慎监管基本制度职责划入了中国民营银行。三呢是不再保留中国银行业监督委员会、中国保险监督委员会，那这就是作为这个机构上的一个调整。金委会呢可以说是这个新监管框架在这个一个统一的监管的一个核心。而除此之外呢，我们认为在这个新的监管框架形成之后呢，对金融机构的一个未来和选择的关注点呢，是在于五大类的金融机构的未来以及选择示意图。对于银行来说呢，它的后期的关键是在于发展结构性存款，抓紧补充资本发展金融债，银行理财的公募化，大行呢拼投资能力和产品设计，小行呢打通机构代销。然后这个债券呢，券商呢也有它的一个相关的关注点，基金包括保险和信托，我们都做了它这个未来的一个趋势和选择，也请大家呢自己可以关注我们这个公众号或者是我们 PPT 的相关内容。好，以上的内容呢就是我们这一期关于这个金融监管思路的梳理，以及金融机构的配置选择的这个报告的内容。当然了，除了这份报告之外，我们后还陆续的会撰写关于金融监管后期走势的一个分析和判断。也希望大家能够关注我们这个公众号后期推送的文章。如果对这个金融的这个监管呢有更多的一些要求呢，也请大家预约我们的路演。我们也会对这个方面呢进行更为细致的，或者是对于任何一个我们所提交的这些报告的一些观点的一些解读，我们也会为大家进行这个专门的一个分析。好的，谢谢各位。